我叫郭强，跟大部分人相反吧，别人待在家里，我们每天跑到街上。喂，你好。喂，你好，京东区县那个您订的商品到了，我在小区门口，然后那个给您放这个门卫这个桌子上了，麻烦您出来取一下吧。以前的话，大家订的都是一些零食啊、水果呀、现在订的大部分都是一些米面油，然后消毒液、蔬菜这类东西比较多。我出来的时候，家里也是其实是不同意让我出来的。哦，在这儿呢。为了工作，为了生活，为了给社会做一点贡献，实现自己的一点点价值吧。担心是肯定有担心的。如果说出现咳嗽的话，有时候稍微一咳嗽的话，内心都会紧张。家里也有体温计，然后每次也会回去的话，有时候也会量一下体温。晚上下班送完最后一单往自己住的地方回去的时候，路上一个人也没有，一辆车也没有。有时候感觉真的像是一座空城，跟以往的北京是完全是两个不同的样子。